羊的朋友跟兔啊叫三合，但是虽然是这样，这个羊呢既能小人也不小，只要有个观私心，所以呢小心开车，还有一个血光之灾，所以在健康方面最好是年初的时候去体检，把这个有可能的意外降到最低。做律师做官今年还是蛮不错的，感情方面由于三合的原因也非常好，恭喜恭喜。